呱呱呱呱呱，安上我的眼睛出去玩喽。哎，别动别动，那是我螃蟹的眼睛，还给我还给我，看看安上刚刚好，走喽。那我安这个吧，这个应该是我的眼睛。哎，别动别动，那眼睛你安着合适吗？那么大，你看看，这是我七星瓢虫的眼睛，还给我还给我，看看我安上也刚刚好，走喽。那我安这个，嘎嘎嘎嘎嘎嘎，那是我小鸭子的眼睛，还给我还给我，那么大你安得上去吗？你看看我小鸭子的安上刚刚好，走喽，游泳去喽。那我小青蛙的眼睛搁哪儿啊？嗯，可真好吃呀。大鲨鱼，你吃啥呢？我吃糖呢。那你就得给我看看呗。我才不让你看呢，我嘴臭，不能看。哎，没事，我做好准备了。那也不行，那也不能看，不能看，不能看。干嘛？哎，别，我看还不行吗？看就看，哼，给你啊，看看我嘴臭吧。这不我眼睛吗？怎么是眼睛？明明是我捡的糖。啊？真的是你的眼睛啊？对呀。我还以为是糖呢，我说怎么这么硬，哼，白高兴了。